好，我们今天要来教大家做安抚熊。那我们安抚熊的话，会准备这个豆豆毯。那你如果要用2重纱或是棉布做，也都是 OK 的。先把这个豆豆毯翻到背面。好了之后，拿出你的版型，那我们就把版型置中放。布我们表里布是用同一块，所以就是直接正面对正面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那你如果是用不同块，就是要分剪成2片，然后一样正面对正面哦。好，拿出一支记号笔，照着版型画。画好之后，那我们这一个熊熊的缝份是0.7，那我们就准备一个缝份圈，画0.7公分缝份。画好之后，那我们现在就要开始来手缝喽。在手缝之前，我们先预留一段当反口。好，那我们一般预留反口的时候，都会留在像这种比较直的这一边，尽量在下面这样子，大概就是一个手掌宽。那我们的反口就大概预留这么大。手缝的时候，我们就是照着版型的这条线，那这个的话是0.7公分的缝份，缝靠内侧的这条线，这种一般的平针缝就可以了。2块布要一起缝，然后尽量针距可以的话，尽量缝密一点会比较好。你这样在塞棉花的时候，侧边也比较不会有洞。如果家里有缝纫机的人，也可以使用缝纫机车缝哦。现在这整圈都缝完了，那我们现在先准备一支布剪。好，那我们布剪要剪的地方是我们刚刚外加这个0.7公分的这一圈，就照着这个线上，然后把你的布剪下来。这边都剪完喽，那我们还有几个点要剪牙口，像这种内缩的这个点，然后还有这一段。内缩的，然后内凹的，这边都要剪牙口。这里、这边、这里、这边都要剪哦。转弯的这种尖点啊，你的布剪一定要剪到那个尖点的位置哦，不然它等一下翻回正面会展不开。点都剪好之后，那我们就手从反口这边伸进来，然后整个把它翻回正面。那我们现在要从反口处把棉花塞进去。那我们棉花在塞的时候不要这样子揉，因为它这样子里面就会一团一团一团的，所以你在塞的时候，棉花稍微这样子把它拉蓬松。塞棉花的时候可以准备一支这个，就是直接用夹的，就不会手比较大就塞不到里面。塞棉花的时候可以注意一下，就是有的人喜欢塞起来扎实一点，那就是棉花塞多一点。那你如果不要这么扎实，你就是量要稍微少一点。像这种转弯这种圆的啊，手的地方就是要往里面塞一点。好，那这样子我们就塞完喽。好了之后，我们这边这个反口啊，就用针线把它手缝起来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这样反口缝完喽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塞棉花的时候要注意一下，4支的量都要平均哦，不然你如果塞太多，它会很像长肌肉。最后不要忘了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，还有开启小铃铛哦。手作森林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